来到印尼雅加达这站，嘛是我一个人独挑大梁的时候。雅加达是印尼的首都，虽然印尼多数居民为爪哇人，但印尼华人也多达700多万，当中嘛真正侪福建人。我相信到了这道，绝对会使找到无上特色的参赛者。会使来到马来西亚比赛的，伊就是我们恭喜林根正，让我们恭喜林子煌 Kevin。17岁的刘玉婷，恭喜你！Hello， 大家好，我是林根正 Darius， 来自印尼雅加达，今年25岁，在一间外劳中介公司上班。从很小就很喜欢唱歌了。可能是因为家里是福建人的关系，然后就开始接触这个福建歌。福建歌可能我觉得会比较难唱一点，因为它有很多转音的方式跟国语歌不一样。一路以来我都是很少参加歌唱比赛，可能是因为工作的关系，所以没办法参加一些大型的歌唱比赛。这一次刚好全球欢喜来卡拉有来到印尼海选，然后我的朋友也是非常鼓励我参加这一次的比赛。然后这一次比赛呢，对我来说也是非常大型的，然后我就来参加了。我从小就有一个偶像，就是小凤凤，马来西亚大马歌后小凤凤小姐。然后我有一个梦想，就是想跟她合照，然后跟她合唱歌曲，就是感到非常的荣幸。从我懂事之后就开始听小凤凤的歌曲了，她的那个《弯音追啊》非常好听。天顶落雨，等啊泪光啊。花地无水遐乱撞，阿君啊爱娘嘛甲讲，哎哟亲像小狗乱啊乱撞。会使来到马来西亚比赛的，伊就是林根正。这一次真的很开心，能够跟我们很多不同的国家来做一个交流，然后我也会尽我的全力做到最好的表演，希望能够得到大家的认同，然后也能够成为我妈妈的骄傲。当然呢，也是很期待呢，能够再次的见到我的偶像小凤凤小姐。无法度继续行落去的朋友，伊就是印尼赛区的刘玉婷。那我们也给她掌声。多谢玉婷。Sherlyn nggak akan berhenti di panggung ini dan Sherlyn akan terus berjuang. 加油！劉玉婷去年8參加頭一屆全球歡喜來卡拉，但是無緣入決賽。今年伊繼續參加，無管是台風、跳舞、唱歌，攏有明顯的進步。這擺是不是更加靠近伊的夢想咧？ Saya lebih suka menyanyi sambil menari di atas panggung karena saya lebih percaya diri dengan melakukan seperti itu. Nah, di rumah saya juga sering melihat MV mereka dan saya sendiri belajar meniru tarian mereka supaya saya bisa mengikuti seperti mereka.
们的声音的力量当中，就有其他国家没有办法有的那种厚度的特色，所以这一点是你要善加利用，然后把它发挥出来。Harapan saya untuk mengikuti lomba Chengqiu Fanghilai kala ini, semoga saya bisa menjadi champion dan juga bisa membanggakan kedua orang tua saya, keluarga saya, dan juga membawa nama baik Indonesia. "我是印尼华人，我爸妈是福建人，所以我从小就会讲福建话了。那我从小就陪我的婆婆看那个台湾的连续剧，所以呢，我就喜欢讲福建话，唱福建的歌曲。福建歌呢，它很有它自己的特别的唱法。Because sometimes you have to go down low and sometimes you have to go up high. 每一日暗淡的深夜，不想看见我的孤单。The first time he go to school， 他喜欢唱歌。The first day from school coming back from school can sing Kerenai. Kerenai ya. After about 3 months or 4 months after that。We make an album for them. 我们本身也是喜欢音乐的我是玩吉他的，太太是玩钢琴、电子琴。我们很希望我们的孩子也是喜欢音乐，然后他们比较喜欢唱歌，我们就很支持他唱歌。错乱的思维，少年的匆匆，违背了阮的理想。会使来到马来西亚比赛的，伊就是。让我们恭喜林子煌 Kevin。 Hope that I can learn a lot of new things from the other participants and gain more experience, especially in the international worldwide competitions. And I'll do my best for my performance to show my singing style to everyone.